枫树千光照，花艳其枝开。这个五一，我带你在泉州欧乐堡看一场瞬息万变的烟花秀，找回属于你的孩童时代。这片湛蓝的海岸线边，悄然拔起了一座座梦幻酒店。在泉州欧乐堡郑和海洋国际酒店，每一位孩童都有属于自己的快乐堡垒。走进树屋，生机盎然的参天树在热情地和你打着招呼。走进骑士屋，面朝大海，可以感受海风迎面吹来的惬意。除此之外，宝船酒店和水上酒店也有多个城堡等你来解锁哦。我想没有哪个孩童可以拒绝海底世界的浪漫。我们一起走过300米长的海底隧道，看着美人鱼和白鲸的精彩表演，与可爱的小企鹅零距离互动，最后再看一场激动人心的大马戏表演。如果你认为快乐仅限于此，那可就大错特错。我们还可以走进属于你的童话世界，坐上室外过山车，感受心跳与尖叫的刺激，乘坐环游世界，看夕阳缓缓落下的绝美瞬间。悄悄告诉你们，五一泉州欧乐堡水上乐园也会开放，这个五一跟我一起来泉州欧乐堡吧。